躺上床，盖上棉被，好的睡眠对身体很重要。但有些人可能会像这样翻来覆去睡不着觉，甚至打鼾。但打鼾又是睡眠呼吸中止症的重要指标，到底该怎么睡会比较好？很高一点，我们就发现那气管就会变拉伸直，然后舌头就往下掉，所以这个状况就会比较可能造成一些打鼾的状况。医师表示，不管是仰睡还是侧睡，能睡得安稳就可以。但如果仰睡会有打鼾的问题，可能就需要调整睡姿。原因就在于仰睡的时候，舌头还有软腭会往后坠，呼吸道就会被挡住，出现打鼾。这时候侧睡就可以缓解，因为侧睡可以减少舌根阻塞呼吸道。如果侧睡觉得有困难，可以使用侧睡枕或者是抱枕辅助。但医师建议，如果打鼾严重，还是要看是不是因为睡姿造成。如果我们的这个所谓的颈部的地方的拉扯，一则是过度的往前弯或过度往后拉扯，会造成气管的狭窄，都会造成打呼。然后试试看，然后从这个枕部的部分这样通一下看看。如果非常紧通不过去的话，大概可能太密了一点了。不只是睡姿，枕头也很重要。躺在床上，把手伸进枕头还有脖子间，这个姿势就可以帮助你去挑选到适合的枕头。如果手能轻松的伸进去，就代表枕头太高；如果觉得很紧不太好塞进去的话，就代表枕头的支撑度不太够，可能要换一款试试。而且枕头的高度还得考量到睡姿，像是侧睡的人，考量到肩膀的高度问题，枕头的高度大概就要有 1.5 个拳头高。至于仰睡，1个拳头高左右就可以。材质方面可以选记忆棉或者是乳胶枕都可以考虑，因为支撑性比较好，能够有效分散压力。在枕头的选取上面来讲，我们还是要建议说，比较是一个比较高位的，可能你的角度来讲的话，在你躺下去之后，你的脖子跟你的身体应该至少要有30度到45度的一个夹角，一样是避免呼吸道塌陷，不要有压迫情况。从睡姿到寝具的挑选，医师也建议，最重要的还是要以舒适为主。如果打鼾严重，记得寻求专业的医疗协助。八新闻陈凯、张凯一3我了。